莫让坏脾气影响你的一生。越是深爱，越要温柔。学会经营感情，是我们每个人的必修课。一个人唯有懂得在所爱之人面前收住脾气，才会拥有更高质量的感情生活。越是强大，越是从容。人生于天地间，心中就一定要有自己的主宰，动心只会让自己被情绪左右。面对不顺心的事情时，愤怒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这个时候我们应稳住自己的本心，控制情绪，泰然处之。人生绝不是用来生气的。你未看此花时，此花与心同归于尽；你来看此花时，则此花颜色一时明白起来。你心里有什么，眼前就看到什么。花是如此，人生也是如此。那些让我们生气的人和事物，也不过是我们自己心中执念的映射。在繁华的花期，春天过去了，也会有荼蘼之时；在漫长的人生，过了百年，也会面临生命终结之时。人生短暂，与其用来生气，何不用来寻找幸福。